北京理想一过情缘，茫茫人海你我相伴，你我相伴。外面的世界很精彩也很无奈，共同的祖先，共同的祖先，欢乐泪水，微笑心酸，奔波的身影夜半无眠，夜半无眠，奋斗挫折悲伤还有期盼，铁幕被红尘挡住了双眼，挡住了双眼，在这里我们有缘相见，生命的本源，寻找那生命的本源。哥，一叫哥就没好事儿。说过什么事儿？就我最近的手里缺钱是吧？没钱，会吧？最近花销大。哎，不是真的吧？答应你借钱干嘛呀？我这不这个月还差200房租没交。你怎么总欠别人钱呀？我不刚借了一笔钱回国吗？我看你借给赌场了吧？嘿，你怎么知道？大海啊！啊。这么多年了，你就这个毛病。哎，这200块钱不是给你交房租用的？啊，交房租，以后别再赌了。行，谢谢。谢啊，杰森哥，谢啊。哎，小颖啊，工作找怎么样？没戏。其实啊，你可以先找份 labor 工作做，这还是挺好找的。要不你先来我们公司看看。得了吧，大海，就你那帮哥们儿，人家可是个女孩子。我们这帮哥们当个小白领就瞧不起我们工人阶级啊？大海啊，我觉得啊，我还是找点专业对口的工作，这样的话呢，钱能多挣一些，也能够往家里寄一些回去。哎，小颖，你找了一天工作，肯定也累了，要不咱休息休息，打打扑克怎么样？
大海是不是该上班了？舍命陪君子，谁还在乎上班了？太好了，悠悠，打牌了啊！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太好了，英姐，我平时啊求他们打，他们都不打。悠悠，你这话说的可亏心呢。就是啊，我们可是一碗水端平啊！来，看牌，开打。哎，英姐，你前几天说那房子买了没有啊？都住进去了。哎呦，这么快啊！我爸可是急性子，这两天呢乐得合不拢嘴呢。嗨，至于吗？哎，我们都是平民，哪能和你比呀？武汉我熟，那老可是在黄金地段。可不是嘛，刚买下啊，就听说房价要涨了，那可真是黄金地段。不过听我舅舅说了，有可能啊，房价会翻番呢。哎，是哪一层啊？最顶层。啊，那多不好。亏的是最顶层呢，前面那一家啊，一犹豫，我爸一次性就把钱给交足了。哎呦，你爸这么厉害？可不是嘛，那个钱家啊，还是我以前的同学呢。不过我妈说了，商场如战场。就是啊，这年头谁够了谁呀？哟，你们家够有钱的。什么呀，一半都是借的，七大姑八大姨的凑了一圈，最后还差五万。啊？对呀，后来他们一咬牙借了5万块钱的高利贷。高利贷？连高利贷你也敢借啊？我妈说了，这亏啊吃不到哪儿去的，等房子一涨价再拿到银行去做抵押，把钱还了就是了。这高利贷可都是利滚利啊，而且那些放高利贷的可都跟黑社会挂着钩，还是小心点吧。我妈倒没提高利贷，不过前两天打电话的时候倒说这样的房子有被拆迁的可能。三个三。六。三四。三七。三 K。三尖。大海你又输了，钻桌子。必须钻。不行不行，就这一次。大海钻桌子，大海钻桌子，大海钻桌子，快点。大海说话算话啊，钻吧。对，大海，逃了初一，逃不了15，赶紧钻吧。Be a man, do the right thing， 钻吧。钻。行。华盛顿说了，愿赌就得服输。哎，别怕，钻。来吧。哎呦，就我这体重，钻不过去啊。可是算了啊，下次钻吧，大海。哎呀，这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啊。钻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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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棒！这说的算了，哎呀，太普了，太普了！出去！看过钻桌子没？看过，钻得这么帅！哎呀，真棒啊！哎，再来几盘，再来几盘啊！这回肯定你们赚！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！得了，好戏都看过了，我可不想再钻桌子。休息会儿，大海，别累了。这些怎么都这样啊？再来几盘呀？坐着干嘛？大海，讨厌啊！笑什么？